先啊，继续来看三刀二风台生长高雄，有真侪树啊倒去，讲这个蛇拢缩缩出来。左营新乡国小一个学童陪妈妈倒粪扫，这个脚熊熊起疼，这个看不得了，是蛇嘎嘎，赶紧挂急诊。医生研判是赤尾仔的青竹丝，是毒蛇，都要断伊一礼拜才会当解毒。直接到这个消息，包括学校、包括社区，开始防蛇大作战。校园内，所有老师甲校工总动员，河里阿边扫落叶甲树枝，避免有蛇藏伫内底。高雄左营一间国小，一个同学拜一的时阵，被因老母倒粪扫时，倒脚熊熊感受着刺痛。看起来才知影，竟然被蛇咬到。孩子平常对蛇他有点认识，所以他可以描述这是有可能是一条青竹丝，那么马上去送医。这个同学言道，离学校敢那150公尺，那学校唔敢带伊，社区内大家马上开始防蛇大作战。唔只见咧，还好，夜照开挂蛇。当时也严防社区边啊空地的草啊堆有蛇射出来。医生初步判定，甲同学甲相的是台湾接款的六大毒蛇之一青竹丝，头壳是三角形的，目睭是红色的，背流是棕色的。加上率是六大毒蛇第一名，又过致死率是上低。防咬到了后，40分钟到72点钟内，毒性都可能会夹起来，所以就要赶紧送病院。加在这个同学知影毒蛇的特性，送病院了后对症下药，以控制血清的血清治疗。医生毛甲发红的所在做记号，随时关心同学的伤势。目前估计都要入院一礼拜才会当解毒。Hello， 我是张新闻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